手把手教你靠雙手拉滿親密幸福咁。Hello 大家，歡迎來到我的頻道，喜歡我的視頻的可以點讚加訂閱我。家人們，今天渣直接上成年人剛需乾貨，全是能落地、能實操的親密相處知識，聽得懂、用得上，不搞晦澀理論，全程大白話，風趣接地氣。先把小板凳搬穩，手機音量調大一點，心裏那點不好意思，小手夾先暫時放一邊。今天聊的話題，每一對成年情侶都要不害，但絕大多數人羞於開口，網上零碎說法又亂七八糟。今天一次性給大家攞明白，怎樣用好一雙手，讓兩個人的親密體驗直接翻倍，既能滿足生理感受，更能拉近彼此的心。我猜不少人剛聽見用手這兩個字，腦子裏瞬間就冒出黑板印象。若要覺得這就是親密前隨便糊弄兩下的開胃小菜，可有可無；若要打心底裏覺得這事簡單都不用學，天生就會，根本沒必要專門研究。還有一部分朋友實操的時候順走流水線，跟完成任務似的，啲下有枯燥，甚至經常用力過猛，找不對方式，搞得另一半渾身難受，好好的氛圍直接原地崩盤。千萬別着急下定論，今天聽完你就會發現，絕大多數人對首部親密互動的理解，全都停留在最原始、最粗糙的階段，完全浪費了雙手這個天生的絕佳工具。今天不單純教手法，核心是教大家藉着觸碰讀懂伴侶的身體，靠肌膚接觸搭建雙向的情緒連結，讓每一次觸碰都舒服走心，而不是單純走流程。開篇先擺正一個核心心態，很多人他在羞恥感上直接錯失舒服的親密體驗。一提手部親密，若要覺得太低俗不好意思提，若要盲目輕視，覺得隨便摸摸就行。但咱們要明白，一段健康長久的親密關係，根基永遠是三件事：互相尊重、坦誠理解，如是主動溝通。今天分享所有內容，不是獵奇博眼球，是幫大家科學認識自己和伴侶的身體，把親密這件事從尷尬別扭，變成兩個人都期待的溫柔互動。先說全網最普遍的致命誤區，很多人上手就死盯一處核心位置，死定反覆揉搓。我直白點說，這種操作跟拿鋼絲球擦盤子沒有任何區別，粗暴又傷人。雙手的門道藏在細節裏，真正會把控節奏、懂得循序漸進的人，才明白這種溫柔互動能帶來多舒服的體驗。網上大家都聽過知名手部技巧相關說法，那種細膩有分寸的操作，簡直算得上親密裏的小藝術。咱們不用追求極致專業的水準，掌握幾套簡單實用的基礎技巧，就能大幅提升相處質量，輕鬆拿捏伴侶的疏缺點，這點完全不誇張。雙手是天生用來探索彼此、傳遞溫柔的絕佳工具，但正式開始互動前，前期準備工作絕對不能偷懶，細節直接決定體驗好胚，還關乎雙方衛生健康。這幾步男女都得認真記錄，一點不能糊弄。第一點，指甲必須修剪打磨平整，這是底線要求，沒有任何商量餘地。私密部位皮膚格外嬌嫩，指甲縫隙藏着大量細菌、灰塵，稍微不注意就容易劃傷拎命，輕則刺痛難受，重則引發不缺炎症，好好的氛圍直接變成遭罪。修剪標準很簡單，剪短、磨圓，邊緣不能有尖銳稜角。手上的美甲、裝飾鑽片全部卸掉，美甲膠脫落，小鑽掉落，不僅觸感糟糕，還有劃傷風險。一雙乾淨光滑、無尖銳稜角的手，是所有舒服互動的第一步，千萬別偷懶。第二點，提前把手捂熱，拒絕冰手特質。沒人能接受一雙冰涼的手突然貼在皮膚上，那種感覺跟大熱天被冷水從頭澆到底一樣，剛醞釀起來的曖昧氛圍瞬間清零，興致直接全無。互動前提前搓熱手掌，或者把手捂在鼻子裏升溫，不要一上來直奔重點區域。生但又突兀，溫柔鋪墊才是王道。第三點，氛圍和前期熱身絕對不能省。準備工作不只是洗手清潔，氛圍感、前期安撫同等重要。先擁抱、淺吻、輕撫肩頸、後背、腰側這些次要敏感區域，慢慢升溫兩個人的狀態，讓身體慢慢放鬆，適應觸碰。
親密相處從來不是百米衝刺，不用追求速戰速決，跟括合慢跑式循序漸進，前期鋪墊到位，後續體驗直接提升一大截。老話講慢就是快，放在這件事上格外括用。基礎準備全部搞定，接下來進入全民核心乾貨，五低手部實操秘籍，結合生理常識和真實相處經驗總結，全是精簡乾貨，沒有半句廢話，建議認真記好。秘籍一：別死盯單一位置，全身多點溫柔堅固。90%以上人都會踩這個大坑，一上手就死死盯着核心區域反覆操作，忽略了人體大量分佈在外的敏感點位。尤其是女生身體和陰大腿內側、腰腹、以上脖頸，還有陰蒂這類高敏感區域，才是主要輸豁來源。重點提醒大家，高敏感部位千萬不能粗暴用力硬刺激，這塊皮膚敏感度拉滿，大力觸碰帶來的只有刺痛，完全沒有愉悅感。輕柔挑逗、緩慢愛撫才是正確思路。雙手最大的優勢就是靈活，可以兼顧不同區域，不用局限單一位置。把伴侶的身體當成易碎的珍貴物件，輕輕探索不同點位，多點位交替安撫，體驗感會直線上升，遠比單一重複動作效果好得多。秘籍二：輔助工具合理搭配，舒闊度直接升級。就算手洗得再乾淨，指甲打磨再光滑，不少人心裡還是會有衛生顧慮，這時候簡單小道具就能完美解決問題。一次性指套優先推薦隔絕細菌，消除心理負擔，放心開展親密互動。其次，潤滑亦是居家必備好物。部分時候人體自身品比的潤滑不足，加上手部皮膚偏粗糙，很容易產生摩擦刺痛。潤滑亦能讓觸感絲滑順滑，減少不適感放大舒豁感受。如果想豐富相處體驗，也可以挑選合規、溫和的小型情趣玩具，精準刺激敏感點位，延長療癒時長。老話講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不用覺得用輔助道具難為情，合理製作工具是提升雙方體驗的聰明做法，完全不用有心理負擔。秘籍三：動作輕柔為底線，節奏跟着對方反應調整。這裡必須糾正一個全網流傳的錯誤認知，別再被短視頻、影視劇裡誇張畫面誤導，影片裡高強度、快速反覆的溝動動作全是表演效果，現實裡這般只會帶來疼痛感，沒有半點舒服可言。核心三字準則：輕慢柔，重要程度重複3遍。全程用指腹、指尖輕觸撫摸，倒住指甲直接摩擦皮膚，力度、快慢沒有統一標準，每個人身體耐受度、喜好完全不一樣，全程觀察伴侶的肢體反應，靈活調整。可以嘗試指腹緩慢畫圈，指尖輕微撥弄兩重基礎手法。觀察對方翻季，身體主動迎合，呼吸放鬆的聲音，代表當前力度節奏剛剛好。一旦對方皺眉，下意識躲閃，下意識推開你的手，立刻停下動作，更換手法或者降低力度。再次強調，親密互動不存在技術比拼，不用比拼速度、幅度，核心是感知伴侶的感受。所有操作都建立在讓對方放鬆舒闊的基礎上，尊重永遠排在技巧前面。秘籍4：不必盲目追求深度，拉長時長，闊度才是高質量。很多人存在固化誤區，覺得觸碰越深，持續時間越久，代表體驗越好，其實完全相反。男女生理結構舉例，陰道深處神經敏感度極低，真正容易產生愉悅感受的區域集中在外圍入口或陰位置，一味向內深入只會帶來酸脹不闊。搭配內部輕柔刺激、淺層次觸碰，反而更容易獲得滿足。時常同理，不用刻意硬撐很久，長時間持續刺激會讓雙方身體麻木、疲憊，失去愉悅感。評判親密質量的標準從來不是時長和深度，只要兩個人全程放鬆享受，短短幾分鐘也屬於高質量相處。不用給自己、給伴侶強加心理壓力，順其自然感受當下最重要。秘籍5：守住底線，絕不無底線委屈自己遷就對方。這是5條秘籍裡最重要的一條，不分男女，所有人都要刻在心裡。親密這件事，雙向自願是第一準則，所有手法、互動方式必須建立在兩個人都接受、都願意嘗試的前提下。互動過程裡，只要感受到刺痛、不闊、反感，一定要第一時間叫停。
不要為了迎合伴侶眼光，委屈自己揾不來好的體驗。每個人喜好天差地別，有人接受手部互動，有人完全不適應各類花樣嘗試，這都是非常正常的情況，不存在必須配合的說法。既要充分尊重伴侶的接受邊界，也要勇敢守住自己的底線，學會直白表達自身感受，懂得拒絕讓自己不舒服的方式。親密的前提一定是保護好自己。講完實操技巧，則換往深一層聊聊背後的商場邏輯。很多情侶親密矛盾根源都來自兩重極端錯誤觀念。第一重極端，把親密完全簡化成單純生理需求，拿時長、動作、各類技巧當成平配的硬性標準，把兩個人溫柔的相處變成冷冰冰的量化任務。第二重極端，彈性色變，把正常的身體探索當成低俗禁忌，刻意迴避溝通，兩個人需求錯位，矛盾越積越多。健康成熟的兩性認知要同時跳出這兩個誤區。一方面客觀科學看待人體生理規律，了解男女運氣節奏、敏感區域的差異，減少不必要的矛盾；另一方面明白親密不只是身體接觸，更是情緒、心意的雙向交流。手部互動從頭到尾都不是比拼技術，修剪指甲的細心，觀察對方反應的耐心，接納彼此差異的包容，每一個細節都藏着你對伴侶的在意。好看的親密體驗從來不是照搬網上花哨動作，而是發自內心的理解、溫柔與體諒。最後再給大家總結一片核心重點，方便大家消化吸收。第一，拋開羞恥濾鏡，科學正視親密這件事，不用迴避，不用低俗化看待。第二，前提清潔，戀手分為熱身3步準備工作，缺一不可。第三，實操記住多點兼顧，搭配輔助潤滑輕柔控節奏，拒絕盲目追求深度時長，守住自身邊界5大核心。第四，全程保持溝通，隨時觀察伴侶感受，不舒服立刻停止。第五，所有互動的核心前提，雙方自願、互相尊重、為相互尊重、精準。性本身是情侶之間很美好的相處方式，但所有美好體驗都離不開自願、尊重、安全3大底線。今天分享的所有實操思路，大家可以和伴侶溫和溝通之後慢慢嘗試，全程保持溫柔，多開口交流感受，慢慢摸索屬於你們兩個人的舒服節奏。親密相處本質不只是身體的靠近，更是兩顆心的深度共鳴。讀懂彼此的身體，才能讀懂對方的情緒，減少親密隔閡，讓兩個人的感情更加穩固甜蜜。希望今天這套接地氣、好上手的乾貨，能幫所有情侶化解親密尷尬，收穫舒服、雙向自如的相處體驗。今天的分享到這裡就結束了，後續還會持續更新更多實用親密情感乾貨，咱們下次再見。